大家好，我是潘潘。要说有这样一种乐器，只要它一响，哪怕是交响乐团呀，都盖不过，那一定就是唢呐了。作为公元三世纪就由波斯阿拉伯一带传入中国的乐器界老前辈，就连外国人啊都忍不住献上膝盖。今天呢，就一起来听三首唢呐吹奏的歌曲吧。这不，天下第一唢呐郭雅芝老师在美国纽约世贸中心演奏的这首唢呐名曲《百鸟朝凤》，就让众多老外呀一听都走不动路了。这首曲子里的热情欢快与百灵鸟的和鸣之声，被郭老师吹奏的是淋漓尽致。最后的长音呀，居然吹了快两分钟，光是听着都十分窒息呀。这位不走寻常路的唢呐哥阿胜，在短视频平台上不做变装吹唢呐，而且呀，从电音到国风，居然还啥都能吹，一时间呢也是涨粉无数。前段时间在一起乐队吧节目中，还和陈乐一合作了《梦里花》，唢呐一出呀，简直是灵魂一击，鸡皮疙瘩呀都瞬间掉了一地。为你生就在前几天的《明日之子》上，还有另一位把唢呐玩出花的朋友，居然用唢呐改变了 Alan Walker 的 Spider。 流氓乐器唢呐再加上严永强的循环气息颤音技巧，听得呀我是头皮发麻，现场也嗨成了蹦迪现场，不少网友呢也纷纷表示好燃好热血呀。节目的最后告诉大家一个起床绝招，那就是啊把闹钟铃声换成唢呐神曲，保证啊一秒清醒啦。好啦，我是潘潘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